孝顺的孩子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在北方的一个小村庄里，住着猎户大虎一家人。就在儿子明娃还很小的时候，明娃呀，在一个寒冷的日子里，明娃的母亲，你看，就被病魔前面啊走了，到家了。看，烧得热乎乎的，再给咱们明娃呀做很多很多好吃的。嗯，明娃呀，打起精神来，嗯，让爹看看。好，驾。明娃，该过年了，你想要什么呀？我想穿新衣服。好，爹呀就给你做身新衣服穿。驾！我，爹。哎，什么事儿啊？我想要妈妈。哎，是该有个妈妈了。她给咱们明娃煮饭吃，还给咱们明娃呀做新衣服穿。嗯。驾！很快的。明娃果然就有了新妈妈了，新妈妈还生了两个弟弟。一年一年过去了，明娃长大了没？他的日子却越来越不好过了。哟，明娃儿回来了，这还没吃饭吧？来，快吃了。谢谢。慢慢吃，别噎着。嗯、明娃儿，明娃儿，你干什么呢？嗯？你怎么去了那么久啊？还吃点什么东西？还在这玩？嗯，大嫂，天这么冷，你咋还叫明娃上山砍柴呀？他爹上山去打猎，一去就是好几天，我家缺人手啊。娃儿，走，拿着，回去烤火去。嗯嗯、快点走、赶紧快走！哎呀，瞧你这个笨呐，往这边走。你又在外边。跟人家说我对你不好了，是不是？快走！哎呀，我没说，没说，没说，人家二婶怎么会说三道四的？家里等着柴做饭，你不是不知道，你还在外头玩？我没玩，娘，我的手都弄伤了。你伤什么伤？哎呀，你不但学会偷懒，还学会撒谎。我告诉你，你再跟人家说我坏话，我就不给你做饭吃，你看着。快点，还不把柴搬过来？真是个烂东西！明娃，那牛
啊什么啊呀？啊啊！你猪，你鸡，你鸭，赶快去喂去。知道了。从那以后，明王经常吃不饱饭，还要帮助继母干很多很多的粗活。不论夏天还是冬天，他都得上山去砍柴、打水、喂牲口、打扫房间，什么活都干，简直一刻也不得休息。可是，他却一点怨言也没有，心里只是常常盼望父亲能够早些回家。回家玩去，进屋吧。鲁娃，咱们一块玩去吧。哎，哦、快走啊！鲁娃，好，玩去喽，玩去喽，玩去喽。哎呀，打了这么多猎物啊！没打啥。我说，哎，明娃，没惹你生气吧？他呀，挺好的，哎，就是贪玩。你呀，就可怜他从小没娘，多担待一些吧。你呀，你今儿太偏心。你四处去问问，我对他呀，比对遛弯和狗玩都疼啊。啊，哎，我走了十几天，这孩子怎么瘦啊？啊，瘦了吗？哎，他呀，就是太贪玩了。哎，只要没病没灾，比什么都强。哎，哎，这是什么呀？哦，这个。给孩子买的布料，哎呀，真漂亮！要絮的厚一点啊！哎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一定给他们絮的厚厚的，让他们暖暖厚厚的。好嘞，走进屋去。哎，孩子们，爹回来了。哎，爹，我要跟你一块儿去。怎么，不愿意在家里了？我想爹。哎，明娃，你先在家里待着。帮你娘多干点活，别太贪玩了啊！爹，过几天就回来啊！哎，咦，给，拿着，去吧，啊！哎，去吧，拿着，啊！嗯，驾！爹，再见！哎，回去吧，驾！爹。早点回来呀，爹！再见了。娘，我回来了。你怎么才回来？你先去睡吧。别忘了，明天多捡点干草回来。嗯，知道了。
鹿娃儿，起来了啊！哎，狗娃儿，哎，狗娃儿，狗娃儿，天亮了，天亮了，快姐穿新衣服了。穿新衣服，来。新衣服，我的，我的，你的在这儿呢。哎，让娘给穿上。哎，来穿上啊！嘿，让娘看看。哎呦，瞧鹿娃儿、狗娃儿，多神气呀！啊，娘，帮我系上。哎。哎，娘给系上。哎，娘，哥的新衣服怎么没棉花呀？哦，没棉花了。这儿有棉花呀。哎，这是给你俩做帽子的，这傻孩子。来，系上啊。哎，多神奇。娘，甘草捡回来了。哦，放桌上吧。哦，明娃呀，你带两个弟弟出去玩玩吧。真的？真的。哎，快跟哥哥出去玩去吧啊！明娃，看好他们啊！我就知道了。哎，去玩去了。哎，咱们玩什么去？哎，咱们玩雪仗啊！想跟我儿子一样穿棉袄，哼，没那么便宜，有甘草就很不错了。明娃非常挂念着爹，于是就在树干上刻下记号，数着父亲离开的日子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爹已经走了十几天了。怎么还不回来呀？哎哥，你看下雪了，下雪了。哎，兔子怕不怕冷啊？哎，走，咱们试试去。怎么弄兔子呀？哎，帮我拿着。哎，哎，拴这儿。好嘞。吃吧，哎，吃吧，香不香啊？嗯，真好吃。鹿娃呀，你吃慢点，别烫着了啊。
那，明娃呀，快吃吧啊！来吃这个。哎，孩子他妈呀！哎，过几天啊，让明娃跟我上山去。哎，也好，省得在家里啊顽皮捣蛋的。哎，吃吧。明娃，冷吗？不冷。哎，他爹。嗯。喏，请。哦。哎，我说，天儿这么冷，还是让明娃留在家里吧。我给他做的棉袄够厚的，没问题。再说了，下这么大的雪，路又那么滑，没人帮你怎么行啊？啊，爹，让我帮你吧。就是，明娃，上车，走吧。嗯，坐好了啊。嗯。哎，那这样，走吧。我。娘，再见。嗯。路上当心啊！驾。明娃，过去。啊？怎么回事？哎。怎么回事？啊，是爬犁陷到雪里去了。驾，驾，快点。驾。明娃，下去，赶紧的，到后面去推。驾，驾，使劲，再使点劲儿，驾。哎呀，怎么回事？来，你去赶，快点。啊。劲儿！哎呀！嘿！明娃，再使把子力气啊！驾！驾！驾！哎呀！啊！驾！驾！驾！明娃，赶紧的！快爬上来，快点。明娃，这里怎么都是干草？这谁干的？啊，这谁干的？难道是你娘？她心太狠了，咱们把她赶出去。爹，别把娘赶走。如果你不把娘赶走，只不过我受点寒冷。爹，如果你把娘赶走了，鹿娃和狗娃都没娘了。走。咱们回家去，别哭了，不要哭了。来，把爹的衣服配上，啊，别冻着。来，来，咱们回家去。驾。明娃，别哭了，啊。驾，驾，驾！爹。
们都三天没吃饱饭了。爹，我饿。你怎么了？爹，我饿。爹，我也饿。明娃，爹去找个大夫，你给弟弟们做点饭吃。嗯。娘，吃一点吧。我不想吃，我只想喝一碗鲜鱼汤，开开胃口。你们吃吧。娘要喝鲜鱼汤。河水已经结了冰，根本没办法买到鲜鱼。可是明娃为了继母的病能快点好，顾不得天气寒冷，跑到河边去。他使劲地在冰面上挖出了一个大洞，一定要抓到一条鲜鱼，做一碗鲜鱼汤给生病的继母喝。有救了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哥，给我拿着吧。明娃，妈，这是条活鱼。明娃，冷不冷啊？没事吧，哥？好孩子，哥。真香啊。娘，鲜鱼汤好了。你们扶我起来。娘，你慢点。娘，娘，你快喝吧，喝了汤病很快就好了。娘，好不好喝呀？是啊，娘，好喝吗？好喝，来，你也喝。好的。第二天，继母的病果然好了，同时她也被明娃的孝心感动，从此她将明娃当成亲生儿子一样看待，一点也不偏心的。哎，好看，菜啊，来了来了，来来来，放这儿放这儿啊，哎，还有一条大鱼呢啊。来吃吧，大鱼来了，一起吃了。娘坐这儿。哎，今儿过年，大家吃个团圆饭，吃完了呀，跟爹放炮去啊！明娃，多吃点啊！来，来，那个，快吃啊！啊！